地球是我们赖以生存的家园，虽然说地球是我们的家园，但是对于这个家，其实我们并不太了解。地球上存在着许许多多的秘密，至今人类都无法破解。而地球上最大的秘密就是人类到底从何而来。或许有人说，人类的祖先不就是猿人吗？就算猿人是人，那么第一个人又是怎么来的呢？要知道，地球上原本是没有人类的。其实最初的地球不只是人类，就连生物都没有。最初的地球一片荒芜，大约在45亿年前，地球上才有了生命，而且最先出现的都是海洋中的单细胞生物。按照这样的进化规律推算，人们觉得地球上第一个人应该是由海洋生物经过漫长的进化而来的。而且近代科学家们认为，人类是由人猿的另一个支系进化而来，并非直接由人猿进化而来。所以关于人类的起源，科学界一直都有争议，因为一直以来科学研究者一直没有找到一个真正能证明人类来源的证据。虽然有从海洋来的说法，也有从人猿进化来的说法，但是每一种说法都存在一些漏洞，不知道大家更愿意接受哪种说法呢？网友们，今天的内容有没有让你觉得长知识呢？好了，本期的一轩科技到这里结束。